圣魔宗掌门欧冶子幻化出的雷龙本体乃渡劫期，远在仙羽宗这些小毛头之上。这些人即便是多对一以数量取胜，恐也难逃一命。这也未必，仙羽宗虽是小宗，可这几人师从一人，年纪轻轻便攀上了元婴期天才，实在不好说呀。你们说欧冶子实力超绝我认同，说这几位势均力敌也不假，可这几人之中排名最末的李小白无法与其他人比较。你看他出招顿色，完全没有其他人的身手敏捷，这一战他们必败。可传闻李小白肉身耐力惊人，抗击打能力超强，哎，不过遇到欧冶子只能算他们倒霉。快别说了，这一战可不是咱们散修能控制的，赶紧走，以免波及到我们。吵死了。经验值加6666。盾反！师弟小心。伤我师兄师姐。送走怒气突破阈值，触发绝对防御系统的隐藏技能置换全身，可将全部防御力置换成攻击力。拿命来偿吧。经验值加66666。师父，弟子来向您老请安了。得，师父是说来就来，别喊那么大声，他老人家不聋。得。哎，宗门大比将要开始，他老人家特地为你准备了混元经，此技虽然基础，但胜在稳妥，不容易出问题，拿回去赶紧练。修道之人该与天争，弟子不要学基础武技，强大霸气的功法才适合弟子。大，大言不惭，跟天争，你看天理你吗？弟子可不是一般人，都说修道难，难于上青天，可弟子生来就在青天上，注定要与天地大事相争。我就好好修炼，青天白日还做梦。咱们缥缈峰一门七人，六人独占鳌头，你再不济也得捞个名次回来。经验值加666。不愧是师父，一巴掌能顶十头狼妖的攻击。恭喜宿主通过混元经，习得被动技能盾反。最终只能靠挨打才能升级的系统，我能退货吗？你
你可是被选中的人，来此不易。嗯？就不想好好闯荡，叱咤风云吗？放心，本防御系统绝对说到做到，必让你成为主宰大陆的第一人。恭喜宿主获得新手装备五件套。这都是什么鬼拯救啊？好像是大师姐的声音。好漂亮的小娘子，以前怎么没见过你？是新入门的师妹吗？小师妹莫怕，我们都是你的内门师哥。不许欺负我师姐！经验值加二。哼！炼体二重的弱鸡也想学人英雄救美？哼！值加一，有剑了不起啊！剑来，好剑，真的吗？当然，我很专业。耍我！看吧，挑衅效果拔群。闪开！师姐放心，立刻让他消失，别怕啊！谁怕了？给我滚！宿主防御力突破阈值，晋升至铜皮铁骨阶段。升级了？可以呀、啊！师姐，再来几拳，千万别留力。小师弟有如此需求，当师姐的我自当满足。恭喜宿主领悟嘲讽技能，挨揍有风险，使用需谨慎。师弟，还满意不？嗯，满意满意，以后请师姐继续赐教。小师弟近来体魄渐长啊。看来大师姐还是不待见二师姐啊。大师姐灵力强盛，必伤了师弟腑脏，来，我为师弟治疗。师姐，你是不是很久没洗澡了？身上好像有股奇怪的味道。什么情况？出 bug 了！因宿主持续受麻痹毒素伤害，配合你的全防御属性，习得技能肌无力。难道是二师姐对我下毒了？这不重要，重点是本系统还有很多隐藏成就等你解锁，敬请期待吧。好，
宗门大比将是我扬名立万的第一步。哎，听说了吗？今年的门派大比入前十者能有机会前往圣魔宗修行。啊，圣魔宗可是个名门大派，怎么会给我们名额？说是要寻找有志之士，潜入北域秘境寻找儒道至圣北辰峰留下来的宝藏，但也得先成为圣魔宗弟子才行。啊，谁让咱们处在仙灵大陆偏远的北方地带，要想走出这弹丸之地，也只能通过这片区域内一家独大的圣魔宗了。嗯？哎，师姐，怎么不见四位师兄啊？老三和老五在外历练，老四和老六还有闲心管别人。今天你要是打输了，休怪我翻脸无情。本次宗门大比规矩照旧，前十可入圣魔宗修行，败者掉落装备也归胜者所有。比武切磋，点到即止，不可伤及性命。我第一。又是缥缈峰的七位修炼狂魔，还比什么呀？直接将名额给他们便是。啊！大师姐，抢！还有你说。梦回莺传。他什么毛病？听老四说的话还不知道，他进了咪咪眼造的梦。到我了。好久不见，李小白。你的大师姐苏云冰近来可好啊？与李小白对战的居然是林峰。林峰，他不是刚被三长老设为真传弟子吗？有何不妥？数月之前，苏云冰与林峰兄弟俩发生冲突，直接开擂台赛，将他二人一招秒杀。现在林峰得了三长老的真传，估计是报仇来了。还是林峰有胆，敢单挑缥缈峰的弟子。大家同根仙羽宗，何必这样呢？不过缥缈峰本就是掌门为特殊照顾他们七人打造的山头，七人独享这一座山峰，着实令我等眼红。听说缥缈峰全是关系户，峰主风灵子仗着是掌门师弟，公然霸占各项资源。这次大比，我与大哥势必拿到前十，重挫你们锐气。哦，我们一峰七人还剩三余位，你和你大哥还有机会的。狂妄！狂妄！现在知道怕。林师兄，我是个正常男人，你对我开屏没用。混蛋！
阵势摆这么大，结果伤害力这么弱。你居然用护身法宝？没有，我只是防御力高。还狡辩，有本事你攻过来。那我来了。击无力。这家伙用的什么邪门功法，身体提不起劲儿，我怎么能止步于此？这就结束了，看来进前十不难啊。装备不错，应该可以卖个好价钱。是谁见我弟弟伤成这副模样？李缥缈峰，李小白，缥缈峰的名头果然大，同时进行的比赛里就属六师兄这边人最多。各位同门，还在为修行缓慢烦恼，找不到道侣自卑吗？只要二十灵石，一山修为精进，二山道者痴迷，三山宗门大比第一。小师弟，你真会找地方摆摊儿。多谢六师兄镇场。掌门师父与风灵子师伯从来难分伯仲，我期待与缥缈峰交手许久了。我认输。反正我已在前十，再比也没意义，倒是小师弟这把扇子有点意思。浑然天成，内藏道运，已进中品灵气。二十太亏，我出三十。没。四十，价高者得，这把扇子该归我。五十，灵师傅了。日记总监成就达成，系统商城开启。宿主可在商城购买物品。请量力而行。今天骨折价只要五十零食，升级澡堂带回家。不错，下次一定考虑。小师弟，你没事吧？我罡风机缘入得神梦，得此金刚神符。哎呀，小师弟，你这神符不得了呀，光华流湛，一气呵成，必是大师之作呀。六师兄好眼力，这样的神符我还有三张，先到先得，上不封顶。我要，给我一张。谁敢砸我师弟的场子？这是我买，你也配拿我弟的武器？李小白上台。林莽师弟，我如今排名第九，只要你打败我，这个位子就是你的。李小白，你敢不敢一战？林莽已入筑基期，这次肯定是要你好看。小师弟，
只要你不理他，他也奈何你不得。站！我刚才说太快，你没听清吗？我都说……六师兄，我可是要成为天下第一的男人，打败林莽，位列第九，就是我扬名立万的第一步。口气这么大，中午吃韭菜了？跪下向我求饶，我可饶你一命。我可是要成为天下第一的男人，怎么能在这儿跟我？林莽是想把李小白打废吗？这小子傻，实力差距这么大，还不认输？果然坑揍，还用了反伤法宝，但我照样把你打怕。比赛，还没结束。好，好样的！加油啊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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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样的！加油！真是不怕死！再来，是死活！血量低于10%，启动断腕技能。师兄的第九位归我了。六师兄，比赛都结束了，还没回去呢。师弟，这次赚不少吧？看在师兄刚刚陪你一唱一和的份上，你是不是得给师兄表示表示啊？没有的事儿。师兄，我这是小本买卖，不赚的。不赚？我可是帮你把价抬高了好几倍。既然你不愿意，那我只好告诉他们真相喽。好了好了，给你。师弟，敞亮，下次有这种活记得还叫我。不去。镇元国向来跋扈，眼里也只有名门正宗，这回突然冲我们求援，肯定没安好心。不错，以前也不是没被他们坑过。可神兽山脉妖兽暴动，御史重宝出事，我们难道就干看着？不错，宝物绝不能旁落别家。世上宝物那么多，缺着一个吗？
师父，诸位师伯，既然镇元国能派出国师前来，想必事态十分紧急。若不前往，恐会落了宗门除道未魔的名声。无邪徒儿说的对。你们说的都对，爱去不去。你说的，三票通过。暂停大比，点兵出发。买点什么好呢？宿主亲自建造的水池，使用可小幅提升经验值哟。这个矮千刀的林莽下手也太狠了。买了。这玩意儿建起来还挺麻烦。不过真有那么神，一碰就嘿。原来真的可以长经验。老四，你变弱了。哎，慢，此池有蹊跷。长灵力。那个师兄师姐，这是我的草池。好，一起泡呗，师姐不嫌弃你。小师弟不厚道。如此手艺竟还偷藏。那我还是再搭一个吧。小兔崽子，为师找你们半天，你们却是躲来这里享福。师父，咱们这是在修行呢，要不您也进来泡泡。一个个的简直不成体统，莫非你们就准备这样去圣魔宗？我来是通知你们，最近神兽山脉妖兽暴动，镇元国使者来门派告知此事，掌门通知你们即刻前往镇元国清扫妖兽。现在就出发。暴动的缘由，为师猜测很有可能是宝贝出事，否则这些妖兽不会如此狂躁兴奋。弟子们一定会拿到宝贝。出门在外性命要紧，不要多管闲事。小白最小，你们多带带他。放心吧师父，我们一定会保护好小师弟的。这什么破符，压根不灵！杀千刀的李小白，一瓶普通的回春丹，居然敢卖我二十灵石！李小白，我与你不共戴天！师弟着凉了。来扎个针。我是镇元国师李蛇金，你们可以叫我李大人或者李国师。你们仙羽宗倒是识趣，知道主动替我国排忧解难。刘师兄，为什么李蛇剑那么菜，却敢那么傲慢？毕竟镇元国出了个羽化飞升的大仙啊，如今又坐拥数百位金丹修士。听说他们与中州势力也有关系。中州很厉害。这是仙羽宗。
这是镇元国，这是中州，精品。老四，亮扇。走了。本国师还没发令，你们竟敢擅自行动！就我们几个去吗？这犄角旮旯最多就是金丹大圆满的妖兽，乱杀完事儿。是时候横扫四方了，所有宝贝都是我们的。我们太不给镇元国师面子了吧？小师弟，这镇元国的金丹修者皆可自封国师，三条腿的蛤蟆难找，两条腿的国师遍地跑，咱们能搭他飞船已经够给面子了。这里妖兽众多，宝贝定不会少，咱们分头行动，给我打起十二分的精神，切勿辜负了师父的期望。别废话了。明日此时此地集合。散。惊动不少妖兽呢。挡路者，死！大师姐也真是的，宝贝该怎么找？以前跟人切磋还能忍受，这里野兽这么多，若是碰上只凶猛的，被咬一口，哼！好像不疼。由于宿主持续受咬和侵害，获得让人晕头转向技能。怎么咬都不疼的话，那这神兽森林就是小鹦鹉增长经验值的天堂。多亏大师姐早有准备，给我们每人一瓶隐兽散。有人说话。小妹妹，你若将玲珑草交出来，姐姐可以放你一马。神兽山脉妖兽暴动，咱们都是来寻宝的，放眼这么多宝贝你不找，怎么就偏偏看上我这棵小草？再说这是我挖到的，凭什么给你们？抢我圣魔宗的东西，活不耐烦了？大宗门的弟子就是威风，可你要是死在这儿，谁知道是我们动的手啊！杀了他！快来快来，让修为暴涨，实力逆天！这是兽潮，居然有二十多只筑基妖兽朝这边靠近。好，
劳烦问下路，你们知道哪儿的妖兽多吗？宿主防御力突破阈值，晋升至九转不灭金身第一层。宿主防御力突破阈值，晋升至九转不灭金身第一层。大哥哥，他抢我灵药，还要杀我！我是圣魔宗掌门的首徒楚潇潇，只要你帮我，报仇不是问题。前辈恕罪，我妹知错了，这就离开。等等，前辈还有何指教？这片山脉，你们俩熟不熟？很好，那我们一起走。踩腰几下就不行了，带个路吧。我想找点厉害的妖兽，最好是金丹级的。大哥哥，她是坏女人，我不想跟她一起。好，那你自己走那边吧，妖兽都被我烦死了，很安全。我仔细想了想，知错能改，善莫大焉。算了，不跟他计较了。别装了，赶紧起来。前辈，这里的恶魂已入金丹境，应该能满足您的胃口。加油，除了恶鬼，这片药田就是我们的了。宿主持续受到毒伤，其无力升至二级。这伤还可以啊，舔一下这么多经验。九转金身。这位前辈的爱好着实特殊。大哥哥你好厉害啊，这妖丹的能量狂暴无比，寻常修者若是服用，必死无疑。是有点狂暴，可惜只有金丹级妖兽才能凝聚妖丹。天生异象，是龙蛇果熟了。三师兄，没想到你和四师兄来了这里历练，咱们可有些日子没见了。现在不是叙旧的时候。天才地宝，有能者得之。三位小友应该不想以我天武门为敌吧？即使有能者得之，我圣魔宗在此，你等还不速速退去？九枚龙蛇果，你还想独占不成？别与他废话，强与不强，手下见真章。宗门大派呢，为了几颗果子就大打出手。随他们狗咬狗，先破了这庚金阵法。
难难难，表面看是淡金烟雾，但每缕气息都有万钧之力，而且阵中血气翻滚，是死了不少生灵。有点本事，难怪敢抢龙蛇果。怎么会？我劝你还是省点力气，北入元婴境，可过不开我这黑账。不劳诸位费神，我等这就滚。被激活，这群人必死无疑，撤。人跑了。不必管他们，这蛇已入元婴境，不好对付。我来牵制，你们破阵取果。三师兄怎么办？元婴境妖兽已生出灵智，就算三师兄牵制住他，可一见我们靠近龙蛇果树，他就会发动精神力攻击，那就让他不能发动。说得好，具体怎么实施？你该不会是在临时想吧？我来，九转金身。小师弟，小师弟，我来助你。风龙步，不好，他有自爆！小师弟，快出来！小自爆，看我
技能晕头转向。抱歉，来迟了。刚才那块碎片是你的？这什么地方？那块碎片又是什么？为什么进了我体内？说好的灵通妖兽都会说话呢，你咋不一样啊？你倒会挑地方。醒了，小师弟，没事吧？我的亲娘哎！小师弟，你咋修炼的？入门不到一个月就能生吞妖兽内丹啊！小师弟的修炼方法确实与众不同。好像是小师弟的声音。什么？我们不是来取龙蛇果吗？大师姐，你别动手啊！这玩意儿宝贝着呢。一颗龙蛇果就能强化肉身与根基，让日后修炼的道路更加顺畅。如今生出九颗，难怪所有妖兽都狂躁了。那咱们就把果子都带走，一次性解决问题。强化肉身。这书能迁回仙羽宗吗？小师弟，你怎么比我还财迷？灵树落地就不能移动，再想要这果子得等百年后了。哎，来，咱们分果子了，五师兄一颗，我一颗，四师兄一颗，我一颗，三师兄一颗。我一一边去。小白修肉身拿两颗。阵风就这么高伤害？你们竟敢夺本座种下的龙蛇果？本座只是在这山脉中暂时歇脚，顺便酝酿下龙蛇果树，没想到只是离开一会儿，果实就被你们摘了。我的碎片呢？谁拿了我的碎片？我动不了了。原来那块碎片是他的，但他没说狗子的事。
难道是那条狗自己跑进幻境的？长这么大，还没见过能和大师姐打的人，他居然将大师姐瞬间定住，这家伙实力难测，居然是渡劫期，撤！拿了本座的东西，还想跑？黑杖！我的上品玲珑笔啊！撤！用这个千里传送符能将人瞬间传送到千里之外。你这女娲根骨不错，年纪轻轻就触及元婴境界，是谁门下弟子？嘿，关你屁事！祈愿加一速。中州邪宗的修士，三师兄，最先进，龙凤。扛住本座的威压，确实修为不凡，北域荒败培养不出这等弟子，你们能认出本座功法，难不成也是中州来的？不说那就都死在这儿吧。这是邪毒，沾上一点都能损毁根基。林中，你们是火灵洞弟子。锤不死你！去面阴魂幡跟随本座多年，吸收无数天才生灵，能死在他之下是你们的荣幸。师姐小心，居然还是持续伤害。哼，各位都准备好了吗？自然。神之愿。小师弟做好准备，今日咱就给这家伙一个惨痛教训，让他知道我们火灵洞不是好惹的。好，就让他见识一下我们的真本事。噗呲两力，看招！九转金身，我来当肉盾。师兄师姐放心攻击，这也太没默契了吧！攻击好厉害，我的九转金身都防不住了。想跑，跑得了吗？千里搜魂大法，七个小辈，
难不成一瞬能逃出千里之外？待本座抓到你们，一定要将你们挫骨扬灰，方能泄心头之恨。还好给的符够多，你师兄师姐的机警应该早就跑出侦查范围了。这玩意儿还挺长经验值的，可惜再留下去还是小命难保，还得找机会开溜。怎么可能找不到人？他们用的是什么符啊？哼哼，千里传送符，一瞬千里，值得拥有。玄我原化天尊，定。小白怎么没跟来？他没看懂我们打的暗号。好像是呢。走之前还看到他在跟邪修搏斗。那他……放心，小师弟秘宝一大堆，他肯定是想走之前再挑衅那家伙一波。而且我还特地留了假名，那邪修肯定找不到我们。你们先回宗门，我去接小白。本座还会犯同样的错误？这血魔原化天尊乃是本座元神所化，别说这小小的一方天地，就是整个神兽山脉也能定住。检测到宿主持续受血魔元神伤害，不想死就快跑。我跑，你跑这儿有什么用？找宝贝逃生啊。无视定身术，就你了。什么？什么符啊，竟有如此威力。张瑞，哼，龙蛇果是小，碎片是大，若是让师尊知晓此事，不光是你们，就连我也绝无活命的机会，必须尽快给我找回来。是是。大人，附近并无外人踪迹，只找到这个人。我只是路过，什么都不知道。那你就去死吧。等等，我是圣魔宗长老元芳，掌管门派内门大小事宜，有什么差遣小的都可以去做。那你认识一个叫张瑞的少年修者吗？认识认识，他是天武门弟子，少年天才，也在这里驱除妖兽。天武门，我灵洞居然与这种名不见经传的小门派有牵连。找出张瑞，夺回碎片。是，小的必定鞠躬尽瘁，助大人夺回碎片。很好，本座只许你做一件事。第一，宿主习得新技能血魔元神。第一，
持续受到血魔元神侵蚀，技能升级，血魔元化天尊。司徒姑娘，此行收获如何啊？愿意找到一株真阳草，马上就能突破炼气九层了呢。灵兽，灵兽，就城里那些大家族圈养的那些蠢货。妖兽开启灵智就要500年，能通晓人性，听懂最基本的指令，已经很不易了。听懂有啥用？又不听话，还不如我这头老牛好使。这狗好像真跟城里那些蠢货不一样啊！它好像要带我们去什么地方。那就去看看，说不定还能得到什么宝贝。这是。这人死得好凄惨！周围是筑基妖兽。小狗，你有办法驱赶妖兽吗？筑基境都没秀出内丹，这个邪修的武技还能吸收敌人力量恢复伤势，这不就和九转金身的修复效果叠加了？这不是重点，你现在不断被血魔侵蚀，只有提升防御等级才能缓解。之前还是濒危，现在已经减成严重。你还完成个花样作死的隐藏成就，得到一台价值30000灵石的重型大卡车。居然还有这个。公子。要不是两位过来，那群妖兽也不敢靠近。说带上吧，这小伙子看着来历不凡，说不定是你的机缘。昏过去了还能震慑妖兽，这位公子的修为好强。怎么，莫非在你眼中你家主人的本事算不得什么？你比他强，刚才遇到妖兽你怎么躲他戒指里？
我都躺了两天了，怎么还不醒过来啊？因为你伤得很重啊，血魔侵蚀又一直在吞噬你的生机。不过别担心，九转金身的恢复速度已经和吞噬速度持平，再过一会儿你就能醒了。还好我运气不错，被司徒姑娘捡了回来，否则这么长的昏迷时间早落邪修手里了。现在那家伙肯定在到处找我，有没有改变样貌的道具能让我做个伪装？当然有。这几天零食消耗太多了，都快把之前赚的用光了，等之后醒了还得想办法赚些零食。爷爷，我把莫大夫带来了。零食可得备足了，我的出诊费可是很贵的。哎呀，莫大夫放心，老头子都准备好了。那面色发青，中毒了。你的脸这是邪魔阴毒，他被修炼出元神的大能所伤，居然还能活下来。修出元神，最低也是元婴境。他震惊我不要了，我一个小小囊中可治不来这个。两位放心，我的嘴绝对严实，一个字都不会往外传。公子，这是醒了。公子，你没事吧？公子可想要些什么？我想静静。触感还挺真实，我这情况再挨揍有点赌命，还是打个系统澡堂跑跑升级吧，得尽快消除血魔侵蚀的状态。狗子，我能得救还是多亏了你。给你取个霸气的名字吧。尼古拉斯二狗子。哟，你还会写字儿，独一无二，这名字确实整个大陆独你一份儿。至于这么高兴吗？走，外头转转去，找个合适的地方建澡堂。王二狗，我已经说过很多遍了，我是不会嫁给下流的。有人跟你偷名哎。我家少爷不嫌你贫民区出身，愿意纳你为小妾，亦是莫大的恩赐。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我孙女天资聪慧，是修道奇才，岂容你们祸害？我家少爷八岁就突破炼体入主级，你十八还停在炼体，还修道奇才？咬我，找死！屋内有人。没人。闪开！燕雨。大半夜不在家睡觉，跑来这儿调戏良家姑娘，真让人看不下去。男人，难怪你不肯嫁给我家少爷，原来是藏了个小白脸。敢跟我家少爷抢女人，我得不耐烦了。你们的修为也太低了，一点经验值没长。你看起来还不错，要不打我两下试试？